又不拿出去播去。这不好说。哦，拿出去播，你顶多不上那个网站就好了。像现在我从不去 B 站鬼畜区。是。有本事你也别刷朋友圈，也别刷微博。再见。你厉害行了吧？是啊。不，大好时光不干点正经事。可不。都是闲。开始了是不是？开始了。Sound speed。问题。Camera speed。就开始了啊。问题是什么？先讲讲，从自己的角度来说，自己对于戏剧的理解。我先来。我觉得戏剧这个东西其实就是你看着它很高雅，很高高在上，其实我觉得它是很贴近生活的一种艺术。就是其实戏剧里面演的就是大家平常的生活，而且它跟电影不同，戏台上的时间，和电影里面的时间不一样。戏台上的1个小时就是真实生活中的1个小时。你通过这种形式呢，我觉得观众可以更好的就是感觉和台上的角色进行一种心灵上的交流，因为大家都同处在一个空间内。虽然说台上表现的东西它的时间架构不太一样，但是大家同处同一个空间，你可以真实的感受到演员的情绪，感受到他们那种喜怒哀乐。我觉得这个是戏剧很迷人的地方。包括其实戏剧来说，从它的题材，它很短小，1个多小时的时间，用这种连续的这种时间框架要讲完一个故事，要表现一种人物的矛盾冲突。很多时候，好的戏剧也要讲一个人和一个时代的关系，或者一群人和一个时代的关系。就这种通过人的对话能够表现出一个时代或者一个世界，就这种感觉以小见大，我觉得这是很难得的。大家只是在说话，但是从他的说话和动作当中，和他的服装当中，你能感受到这个更大的一个框架。你感觉在戏台之外有更多的那种世界，是演员和那个世界在有所交流。我觉得这个是很神奇的一种表现形式。对，说了。场面答论。对，我觉得戏剧其实就是生活的浓缩，它就是用很短的时间，用一个可以说是有限制的空间，去展现生活中的矛盾和冲突。然后我觉得戏剧之所以对于我来说很吸引我，是因为就是当你是观众的时候，你坐在观众席，然后那个灯光慢慢落下，音乐慢慢响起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不管台上演员他们在做什么，但是你觉得周围的一切都是静谧的，你可以享受那个可以算说是孤独的和自己对话的时间。你可以通过别人的那些矛盾和冲突去想到自己生活中的一些事情，产生一些思考。我觉得这个东西是比较吸引我的地方。反正我看戏的时候，我是那种就是一开始看戏，我就完全跟着台上的人物，就特别有代入感，可能也想的就是台上人物的喜怒哀乐，我可能不太会想到自己的生活。也就是，但是我能理解你说，就是那种大幕最后落下，曲终人散，大家戏剧到达一个结局，你在结局中可能会大团圆，可能会有悲伤，可能有荒谬，不管是怎样的结局，你在那之后，大家灯光亮起来，轰散的时候，观众轰散的时候，你才意识到又回到生活。那你刚才在剧台上发生的那些都是虚构的，你要通过那些东西怎么样折射到自己的生活里面来。所以我觉得它是你看戏这件事情，其实是如果说你1个多小时怎么能获得最多的精神财富，真的去看这个话剧，真的很好。其实我觉得话剧这个形式，相对于电影啊这些，对我来说更有吸引力。因为其实你作为观众，你会觉得你甚至都是这部戏的一个参与者。对，虽然说电影，包括可能电视剧，它需要更多时间去录制，但是呢，你总感觉和这个演员是隔着一层，隔着可能这个剪辑或者隔着一层这个摄像机。但是你在话剧的话，它就是活生生的站在台上，你感觉到他的时间和你的时间是同步的，他的表现是和你在同一个空间内，
对，就是感觉你在见证别人的人生。对，对啊，这个演话剧也是他人生的一部分，而且甚至是就是可能有一些先锋话剧挑战这种观念，到底是就比如说把演员放在观众席来演的，观众放在舞台上，到底谁才是观众，谁才是演员？我们在台下见证着话剧演员的这种表演和人生。所以我觉得话剧特别出彩的一个地方，就是它对空间的这种可以利用。对，对，所以就说可能舞台的纵深感，包括高度这些利用。你看好的话剧可能永远不会是在一个地方演，可能是要把这些都利用起来。所以我觉得咱们话剧就可以有很多群戏。对。好，是不是该说回就是剧社？可以先停一下，刚刚说的挺好的。